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。我信全能的天主父，天地萬物嘅創造者。我信父了愛子我們嘅主耶穌基督，他因聖神降人，由童貞瑪利亞誕生。他在彼拉多執政時蒙難，被釘在十字架上死而安葬。他下降陰府，第三日從死者中復活。他升了天，坐在全能天主父的右邊。他要從天降來審判生者死者。我信聖神，我信聖義公教會，諸聖的相通，罪過的赦免，肉身的復活，永恆的生命阿們。我們的天父，若名受顯揚，願你國來臨，若旨意奉行在人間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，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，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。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，但救我們免於惡阿們。萬福瑪利亞，你充滿聖寵，主與你同在，你在婦女中受讚頌，你親子耶穌同受讚頌。天主聖母瑪利亞，求你現在我們臨終時，我們長祈求天主阿們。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如何，直到永遠阿們。主耶穌，請寬恕我們的罪過，使我們免地獄永火。求你把眾人的靈魂，特別是最需要你憐憫的靈魂，領到天國而去。萬福母后，日謝母親，我們生命，我們甘願，我們希望，厄娃子孫在此塵世，向你哀呼，在一體一之谷向你投食哭求。我們嘅主保，求你回顧憐恤我們，一旦難忘記我，使我們得見你聖子，萬民稱頌你耶穌。童貞瑪利亞，你是寬仁的、慈悲的、甘義的天主聖母，請為我們祈求，堪受天主恩惠阿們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。